大家好，我是猫盾，今天我们来聊 SP 张辽的女团队。今天要介绍的队伍其实只有二队，第一支队伍是目前比较多人使用的，有张琪英在队伍里的常规女团队，队伍成员如下。女团成员的功能，相信大家都已经很熟悉，所以这边就不再花时间介绍了。当中算是比较新的成员，在上个版本才加入的鲁肃，目前是坐稳了女团第三奶的位置，完全取代了原来的第三奶不练师，原因是分担伤害实在太好用了。尤其是在 SP 张辽上线后，鲁肃的被动因为有着结盟武将同时受到攻击时，可以使受到的最终伤害下降的特性，几乎长期对 SP 张辽的攻击有减伤作用，所以发挥的十分稳定。即使鲁肃的奶量不足以和其他奶妈媲美，但减伤的作用还是大于补血的。更何况女团里还有其他奶妈在，减伤加补血的效益绝对会比一堆同类型的补血大。用鲁肃取代不练师唯一的缺点，在介绍下一支队伍时会提到，也正是这个原因，成了鲁肃女团的突破口。战魂战灵方面 ，SP 张辽使用的是长驱瑶光，张琪英和 SP 孙尚香也可以使用长驱瑶光，没有就改用弱点瑶光。蔡文姬依旧带连携舞曲保命，张宁和鲁肃则可以带怒焰瑶光控怒。站位方面，一般是 SP 张辽站1号位吃梅林的效果最好，但如果环境里1号位公孙瓒太多，也可以考虑把张琪英放1号位，而把 SP 张辽改放2号位。3号位则是 SP 孙尚香的，目前环境里女团比较多，回血快，把 SP 孙尚香放3号位，就是为了让他能接在 SP 张辽和张琪英之后马上输出，不给对面留太多回血的空间。接着鲁肃和蔡文姬的站位要挨着 SP 张辽和 SP 孙尚香的身后站，利用这两位能隐匿、不容易被选中成为攻击目标的特性，来尽量减少他们受到的伤害。蔡文姬的免死无法对自己生效，鲁肃享受不到所有对女性的加成，身板相对较弱，所以这两位都是必须优先保护的对象。灵宠方面，出战是腾蛇，没有救夫猪；助战是鹿鼠和毕方，没有鹿鼠就用白虎代替，没有毕方就用玄武或酸泥代替，这是比较重视输出的一套灵宠配置。如果想要加强肉度的，出战就继续使用鹿鼠，助战就使用毕方和玄武或酸泥。穷奇可以是助战的一个后备选项，用来加强防控，在貂蝉多的场合就可以考虑拿出来使用。第二支要介绍的女团是郭嘉后宫队，队伍使用了2个控制 SP 郭嘉和貂蝉，来换下了一个输出张琪英和一个奶爸鲁肃。这是一个半肉半输出的队伍，有 SP 张辽在队伍里后， SP 郭嘉就不会再使用辅助型的荀彧羁绊，而会改用支援输出武将的张辽羁绊，这点就算在脏水队里也一样。SP 郭嘉在队伍里担当的角色就是提供增伤、击退回怒、降低对方的异常抗性和打一手封印控制。SP 郭嘉的光灼增伤和击退回怒算是小小的弥补了一些缺少张琪英输出的劣势。上一套鲁肃的女团虽然有3个输出，但在队伍增伤方面却只有 SP 孙尚香的破绽，其他 SP 张辽和张琪英都属于自带增伤，各打各的类型。一般来说，他俩的输出对象在前期也不会重叠，属于各自突破的类型。而郭嘉后宫队这边，则是利用郭嘉的增伤，把输出全都压在了 SP 张辽和 SP 孙尚香上。有 SP 郭嘉在，貂蝉的控制也可以获得进一步的加强。SP 郭嘉的龙魂技可以降低敌方的异常和怒气抗性，让貂蝉的魅惑和减怒更容易命中，发挥可以更加稳定。貂蝉的魅惑也能激活 SP 郭嘉的无火技能，使敌方释放神兵需要消耗的气势增加。专武貂蝉才是郭嘉后宫队里真正的控制核心，是郭嘉后宫队能在女团内卷中占优势的关键人物。在目前普遍上都很少人带穷奇的环境下，貂蝉的魅惑可说是非常好用。在上一支介绍的常规女团里，队里唯2的2个男人就只有 SP 张辽和鲁肃，
而他们也很顺理成章地成了貂蝉魅惑的活靶子，想跑都跑不掉。张宁羁绊提供的异常抗性加成和普攻为全体驱散负面状态，都是只针对女性成员，所以这两位大叔就无福消受了。这也造成了 SP 张辽和鲁肃在女团里非常容易被魅惑。只要这两人被魅惑了，对方就会少掉一个输出和一位奶爸，这么一来，情况就会对我方非常有利。鲁肃的被动回血可没有华佗和蔡文姬那么高级，鲁肃一旦被控就无法为队友回血了。貂蝉主要占1号位，第一是为了提升他发动魅惑的次数，第二则是因为1号位能吃到上古神器的异常和怒气命中提升。SP 张辽选择占3号位，第一个原因是为了优先打最弱的一列，务求尽快造成减员，打出突破口。如果对方的蔡文姬也占这一列，那自然就最好，可以省掉不少麻烦。第二个原因，实际上这才是为何要占第3列的真正原因，就是为了要尽量避免过早去触发对面 SP 张辽进入伏击状态，以免提早触发全体格挡。因为一旦触发格挡，我方就会损失不少伤害，对方也会变得更加肉，这样就会对我方比较不利。虽然我方占3号位，也同样会使进入伏击的时间延后，但这个站位的利还是大于弊的。郭家后宫队打女团内卷的胜率，很大程度是看双方的异常命中和抗性的差距，只要你能稳稳地控住对面的2位大叔，你的胜算就会很高。当然前提是龙魂差距也不能太大，否则就算你控住了，但打不动也还是没用。在打火烧方面，原理也是一样的，只不过胜率就没有打女团内卷高，因为打火烧需要更多的硬件，而且还多了很多不确定的因素在内。貂蝉只能魅惑2个人，但火烧队里能放火的通常会有3位。一般来说，最高攻一定是 SP 张辽，所以实际上貂蝉的魅惑只能阻止1人放火而已，这样是远远不够的。这时候就还需要借助 SP 郭嘉和出战青鸾的控制才行。SP 郭嘉一定要有无火，这样才能开启神兵添加游红和光灼的技能。没有无火技能，郭嘉是很难封印到后排的。SP 郭嘉在每回合结束都会引爆游红，只要敌方身上有2层或以上的游红，就会被封印被动。而黄盖只要被封印了，第3回合开始就无法引爆灼烧，就等于是被废掉了。在 SP 郭嘉的无火技能加持下，只要神兵击中1次，敌方就可以添加1层游红，所以神兵一定要使用能攻击全体的，比如和氏璧和弓箭。如果没有和氏璧就带斧头，斧头有2段伤害，第1段打后排，第2段打全体，所以可以稳定的为后排添加2层游红。至于前排，还有郭嘉的怒弓可以添加游红，够用。所以实际上斧头是最能稳定触发郭嘉封印的神兵。但一般来说，我们还是会优先带功能更好的和氏璧，所以能不能封到黄盖，就要看弓箭能不能打到黄盖了。运气好的，弓箭直接打了2次在黄盖身上就能轻松封印黄盖，运气不好的1次都没击中黄盖，那就封印不到了。除非对面的黄盖是放在前排的，那就会很好封印。打火烧只有貂蝉的魅惑是远远不够的，所以这时就需要有青鸾的帮忙来增加容错率。出战青鸾会优先选中被控制的武将，为他添加云霄状态，最重要的是它还能延长目标身上的控制状态，增加控制的稳定性。而被添加了云霄的目标，只要单次受到超过最大生命 15% 的伤害，就有概率对其余武将造成眩晕。在 SP 郭嘉的异火技能加持下，眩晕消失后，也能为目标添加1层游红，增加了封印的可能性。有了青鸾的群控，才能阻止其他吴国武将放火，增加我方的胜率。虽然郭嘉后宫队打火烧队也不是必胜，但胜率还是会比鲁肃女团打火烧稳得多。不过郭嘉后宫队也有一个缺点，那就是他在应对灭队方面的能力是不如鲁肃女团的。所以大家可以根据自身的环境来决定要使用哪一套女团。战魂战灵 SP 张辽使用的是长驱瑶光， SP 郭嘉使用弱点瑶光，
负责大量为对面添加负面状态，以抵消掉B方的抵抗负面状态，预先为我方添加控制，扫清障碍。SP 孙尚香带长驱瑶光，没有救弱点瑶光。蔡文姬一样是连携舞曲保命，貂蝉和张宁则是怒焰瑶光控怒。战斗技能是山河海阔和上古神器，鲁肃女团也一样带这套，但郭嘉后宫会更看重上古神器的等级，有3星自然最好。灵宠，出战带青鸾，没有的话就只好带腾蛇或夫珠，不过控制能力也会相对变弱，打火烧可能就没这么好打了。助战则是陆鼠，陆鼠能同时支援 SP 张辽和 SP 孙尚香，所以还是蛮重要的。如果使用白虎，那效果又会差了些。最后一个助战位可以是玄武或酸泥，主要看你自己能不能扛得住，和对面多不多盾来决定。扛不住，或对面也很多女团带玄武加盾的，就可以带玄武，否则就带酸泥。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希望对你有帮助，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